成当初在那个做旧五代新机会证的时候，就用到了册府云规里保存的大量的五代实录。我记得当时您也给我们讲过，就是说如果能够把这些五代实录的话，能够给它进行复原的话，应该是一个非常好的工作。就想问一下您，这个工作有没有可能再做下去？我大概会在全唐诗和陆清流先秦汉魏晋南北朝诗做完以后呢，来做这方面的工作。不仅是五代实录，还有唐诗录的工作。哎，唐诗录的工作。唐诗录的话呢，其实是保存的情况比我们想象的要丰富的多。这方面的工作只有一步步的来做。这里边唐诗录的部分呢，特别可以看到中国传统史学的光荣传统，也是唐朝建立的，就是说这一代一代的皇帝，这个后一任的皇帝为前一任皇帝在位期间发生的每一件事情做完整的记录，所以中国史学的这种传统呢，真的是非常好的。唐诗录呢，是这样的一个文本，非常的可贵。您刚谈到的就是陆先生那个先秦汉魏晋南朝诗，这个工作就是在全唐诗就是新编之后就打算着手做了。那个书已经做到80%了，做过80%了，还有一点扫尾的工作。但这个扫尾的工作呢，涉及到道藏的整理，比如说汉晋的整理，以及好几个大的块面的整理，所以这样的工作呢，没有最后的完成。这个有没有数字？有没有数字统计？当时最初做的时候没有，有一部分有，所以就是这个电子文本。我如果我哎呀，我现在如果在这个年轻十几岁到20岁的时候，我就花半年时间把它全部这做成电子文本一样，方便得很的。现在呢，也有一点迟暮的感觉。